我们相识于一次朋友聚会，之后他对我展开了猛烈的追求，我们相恋并迅速的闪婚。闪婚之后发现矛盾重重，家庭的差异、性格的差异以及南北的差异，造成了我们婚后1年多的日子里有了很多的争吵。他想放弃，可是我想坚持，毕竟我们有宝宝了，我们宝宝才8个多月。我现在非常的迷茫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这段在十字路口的婚姻去向何方呢？掌声有请，有请。男嘉宾阿超27岁，来自山东，是一名销售；女嘉宾小鱼29岁，来自江西，是一名培训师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主持人好，欢迎两位哈，谢谢对我们节目组的信任啊。实际这是一个悬崖边缘的婚姻，我这么理解对吗？对。男生是想放弃，对不对？是的。女生还想挽回，是吧？对。孩子是8个月，对吗？对。啊，男孩女孩？女孩。第一个问题其实很简单，女生想挽留这段婚姻，是因为女儿，还是因为还爱这个男人？我觉得2方面的因素都有吧。男生，今天要来，意味着什么？我也是希望通过我们节目能解决我心中的这些困惑。好，我们2个认识是因为通过一次这个聚会，一段时间之后，那我就因为工作方面的关系跑到国外去了。跑到国外去了之后呢，他让我回来，给我打了好多电话，就是我觉得挺感动的，我也回来了，我们就把婚结了。之后他是跟我一起去国外了，在国外期间我们2个吵过1次架，是因为我跟客户去吃了一顿海鲜，他说价格太贵了。因为刚开始去那边嘛，收入各方面都不是很稳定，吃一顿海鲜花好几千块钱，我心里还是蛮心疼的。回去之后我就一直在说他嘛，说他很不高兴，他就说那我们不合适，然后我们就离婚算了。把孩子打掉，那是第一次跟我提离婚。那个时候的孩子的话才2个多月，这算是气话吧？确实算是气话。如果说那样就离开了，可能有点可惜。但是后来的矛盾就越堆越大，对不对？对对。后来发生了什么？因为我们走的是商务签嘛，我只能在国外待3个月。待3个月之后呢，我就回国内待产了嘛。然后矛盾的引爆点又是说，我回国待产之后，到了8个多月吧，他也从国外回来了，然后我就说生完宝宝之后你再去国外这样子。后来这段期间他也答应我了。然后他就玩游戏嘛，花了蛮多钱的。然后那一次我们又吵了一架。但是好像他没有提离婚。等于在你孕期8个月的时候，对，先生从国外回来，我回来，他说你不要工作了，陪我。其实我那时候跟他说，我说后面的话，如果说我不工作了，我们的婚姻可能会出现问题，因为这个经济来源一旦断了很麻烦。他说没事，等他生完这个孩子之后吧，第2天我记得是。然后因为一件小事儿，就是我内心就憋不住了。什么事儿？就是因为换尿布的事儿。他母亲说用纱布，我觉得用一次性的，我把那个纱布就扔到垃圾桶了。他妈就觉得不同意嘛，我内心是不愿意的，因为还在医院嘛，我就坐到外边去了呗。坐到外边去之后，他一直给我发微信，就说对我妈尊重一点。对，我当时我这里打断一下，因为他对我母亲的态度非常不好，出言不逊，我们就在微信上吵起来了。吵起来我就按耐不住，之后的话就是把我哥啊，然后把他父母啊都叫过来了。后来他又跟我提了离婚，这是第2次。一场尿不湿引发的风波，事儿搞得很大是吧？我父母那边呢，原来是想在那边可能多待一段时间。出现这个情况之后呢，就回北方了。然后呢，我在他家那边待了大概1个多星期，我也就回到了北方。回到了北方，我想去转型做一个销售的工作。然后在转型期间呢，我问他想不想来北方。他说北方我是不会去的。没有，期间其实还发生过一些事，就是在他母亲来我家的这一段时间，因为我跟宝宝出生嘛，然后他母亲带了一些钱给宝宝。其实他母亲这个钱没有给到我，就是给到他了，但是他没有跟我说。然后他还继续跟我说他没有钱，然后我又给到钱给他，让他去北方发展嘛，这样子。我要解释一点，就是说我母亲给的那个钱，因为包括他家给的所有的钱，我都交到他手里了。我手里如果说我不拿我母亲那个钱，我是没办法出去的，是这样吗？然后他母亲来之后，那个钱是给到他了，没有给到我。
这个问题我特别想问清楚啊。对。是给到他。婆婆来之前有没有给你打钱？给了。给了。对。婆婆来了之后又给了一笔钱，但是她没给你。对，给他。这个事儿其实后来我不跟他说，他根本不知道的。等于就在女儿出生一个礼拜之后，你带着母亲和妻子给你的钱又去北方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这件事情我们就摆在这儿了。OK。下面我就特别问一句哈，两位现在的经济状况怎么样？因为我上班了嘛，孩子的费用、我妈的费用、孩子看病的费用、孩子的奶粉，全部是我一个人负责。是你先生呢？基本上底薪是非常低的，大概就是2000多块钱。不是他去北方了吗？其实有一段时间我是也是去了他家的，可能就是说涉及到南北的一个差异。他家热水器坏了，然后提前我跟他母亲沟通过，我说我要去你家了，你能不能装一个热水器？因为我们南方人是每天都要洗澡的哦。这个事情我提前半个月之前就跟他说了，但是他母亲就一直没有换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去他家又发生了很多事情，然后他又第3次还是第4次跟我提了离婚。后来我又回到我家那边了，我就再也没有去北方了。好，所以你现在在哪生活？我现在在深圳。你母亲也在深圳？对。刚才这个事情我能解释2句吗？期间呢发生什么呢？他查我手机是随时可以查的。但是呢，我说要看一下他手机的时候，他不允许看。然后呢，他把我家的就是门踢碎了。因为他跟他前女友联系，然后他还跟他前女友说我的不好，说我贪钱，所以我就看得很不舒服，然后我就把他删掉了，然后的话就跟他吵架，是这样子的，所以才引发的矛盾。所以然后他就说你要看我手机，那我也要看您手机啊。然后他也经常就是会在网上啊跟陌生女的聊天，有的时候是附近的人，有的时候是别的一些社交工具嘛。现在社交工具这么发达，通讯这么发达，甚至还约过人出来吃饭，这种事情都发生过。男生，你回应一下。之前有，确实有。对，现在心回来了。现在他还在摇摆不定。我觉得就是他的心也不在我这儿。他的心在哪？他的心在他前男友那儿。其实并没有，只是因为他经常跟他前女友聊天，然后又跟网友聊天，然后说实话对我打击很大，一而再而三的这样子，所以有的时候他就会说，我现在混得这么惨，就是因为你没有气质，你给不了我想要的，就是说我的家庭可能给不到他想要的一些帮助。然后经常这样子侮辱性的去骂我。然后你怎么就跟你的前男友就？然后我就跟他说，我跟我前男友处了好几年，我们都没有吵成这个样子。我说为什么你老是就是说，跟我吵架，然后还是觉得就是北方男人可能大男子主义非常非常严重。我们不扣定啊。就是北方怎么样？我们只能说这个男人或者这个家庭。就是他大男子主义非常严重，又是说我不做饭，就是给我。说的就是我很。所以接下来我这个问题我要问你们俩啊，我大概还有3个问题，我就不问完了，让我们老师他们看怎么去解决啊。我第一个问题是一个共通的问题，既然双方的前男友和前女友都那么好，当初为什么分开？就是因为我跟他谈了很多年，然后的话他人不在中国，在国外还在读书读博吧，可能我这一边也不想继续再等他了。是因为他不娶你？对。男生，你跟前女友就自己不够优秀，自己脾气不好，或者自己不够努力。我再直接问吧，谁踹的谁？人家踹的我啊。第2个问题，女生给3个你还想要这个婚姻的理由，把孩子剔除。第一个我觉得就是我觉得他长得蛮帅的，蛮高的。帅。第2。第2个的话，他正常情况下就是不是脑子发热的情况下，其实对我还是蛮好的。第3。第3的话，怎么说呢？就是确实，我还是爱他的。哦，我还爱着他。好，3层。我的问题就很简单了，你给我3个你一定要离婚的理由，给3个，一定要。第一个就是我觉得他有些婚前的一些事情跟我说谎了。好，不诚实。不诚实啊，这个事情是指什么事情？就是一个是学历的问题，第2个他家庭经济情况包括状况的问题就差距太大。你爱一个人跟他家庭条件有什么关系？其实这块我也不是很在乎的。你不在乎，为什么说离婚的第1个理由就是这个？
你一定很在乎。我要你说3个离婚，我真的是很在乎啊，真的是很在乎。你第一条说的就是他在学历说谎，他在他的家庭经济背景上说谎，对吗？对。OK， 好，第2个理由。离婚的第2个理由就是我们2个人价值观不一样。通过他，我了解到就是可能对未来还是有信心的。好啊，短期可能就是收入有所下降。第3个理由。第3个理由就是我觉得我们俩之间的关系要大于孩子、大于父母的，他不认同这个观点。好了，我再问一个双方共同要答的问题啊，这个问题算抢答题哈。如果离婚，孩子归谁？孩子归我。他之前说了也是，如果离婚的话，孩子归我。是吗，女生？我是想等孩子大一点之后再归他。大概到什么时候？3岁左右吧。就是你会把抚养权给他，但是你抚养孩子到3岁再转给他，是吧？对。为什么要3岁以后？因为我宝宝现在太小了，给他我不放心，说实话，因为我觉得，就是从孩子出生这么久，他基本上就是没有照看过的，一直都是我在照顾。男生，我问一下哈，孩子如果真的跟你，实际是跟你父母对吧？不是，我在我老家，哪怕是少赚一点，我要给我女儿足够的爱。哦，那为什么不能现在就你们2个一起去回你的老家？虽然你们挣的少一点，但是不是一家人还团圆吗？这个解决方案，你们在你们的这个婚姻方案里面提到过或者设计过吗？女生有过吗？因为在他家发生了挺多不开心的，然后有一次我是就是钱包也没有带，手机也没有带，然后在车上他就跟我说要跟我离婚，然后我就一气之下我就下车了，然后我抱着孩子，我不知道去哪里，手机也没带，钱包也没带，然后的话我不想再这样了，我连他家在哪里我都不知道，所以我不会去北方。啊，这事我向他道歉，因为那个时候是我这么问你吧，如果他愿意带着女儿跟你一起回到你的家乡去生活，你们可能挣得少一点，你还愿意要这段婚姻吗？我肯定会要这段婚姻的。肯定会要。女生是一定打死不会去他家的，你害怕如果在那个地方你受到了欺负的话，就更加无依无靠了，是吗？对，没有任何人帮助我，然后我跟他吵架，他妈妈，我在那哭，我就说我想离婚，但是不知道孩子怎么办。他妈妈就说不要哭了，很大的声音跟我吼，跟我说不要哭了。我不想再这样了。那他母亲有没有说到解决方案是什么呢？当你说到要离婚的时候，他母亲就说叫我不要离婚，他不是不给钱给我跟孩子吗？他妈妈给，但是事实上他妈妈就一直都没有给，就是他妈说到的很多话，其实一个都没有做到。他从去年的9月份到现在没有给过我1分钱，也没有给过孩子1分钱，所有的费用都是我家庭在支出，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的累。不仅这样子，就在这一段期间，我还是不断的给他钱，不是他给我钱。好了，所以为什么还要这个婚姻呢？可能就是害怕吧，觉得离了婚不好，因为我的整个家族基本上也是很多人离异的。然后看到他们的宝宝非常非常的不开心，然后孩子也不愿意回家。我觉得他们就是我那些亲戚的孩子，我就很可怜，我不想让我的孩子走他们的老路。好，我要问的问题大概就是这样了，剩下的我们来交给我们的3位老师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女士，其实你的感受都是对的，他确实没有那么多的感情和爱在你身上。我知道，如果他对我有爱，他就不会一而再再而三的在网上约人吃饭，跟人聊天，然后还跟前女友说我的坏话，跟他的同事朋友说我爱钱怎么样。但其实自从他离开我家之后，真的都是我一直在经济方面都是我一直在帮他，而不是他在帮我。他还说我要独立，其实我一直就很独立。其实你心里很清楚，他的心既不在你身上，也不在孩子身上，也不在你们这个家里。对，先生，你给我的印象非常不好。你说这个女儿要归你，似乎想告诉大家你是一个负责任的人。
但是在这段婚姻感情当中，我没有听到一丝一毫你的责任负在了哪里。从你这短短几个月就闪婚，到你婚后所有的表现，你既不爱她，又不愿意负责，你压根儿就不应该和这个女人走到一起，让她怀孕生孩子，造成现在的状况。这个女孩其实心里很简单，她要的也不多，她只想要一个简简单单的家。她并没有期许你给她多少物质，给她多少担当，她甚至在这样的情况下还不断地拿钱出来给你，所以我觉得她很可怜。而你正是因为她的这份简单和可怜，把自己摆在很高的位置。但你的责任在哪里？我一点都没有看到。都是20多岁、快30岁的人有了孩子，我们能否放下自己心中的执念？所谓对经济、对爱情的追求，抬眼看看对方，看看这个男人、这个女人是不是真的能够慢慢走进我的心里？你们连压根儿看都没看对方。我觉得，与其去找另外一个女人或者男人，不如你们互相去感知一下，认认真真的去恋个爱。如果真的不合适，我觉得可以分开。孩子谁带？我告诉你，明确告诉你，你要3岁之前不想把孩子给他，3岁之后你更给不了他。感情是越来越深的，母爱是越来越浓的。他觉得他离开我，他能找一个家庭条件更好的，能够就是他创业或者是怎样，能给到他支持的。他一直跟我说这话，今天早上还在跟我说这个话。如果你是这样的心态的话，无论是现在的婚姻还是以后的婚姻，都不会得到祝福和幸福。所以真的，我的建议就是，你作为一个男人，抬眼认真看一下他，去努力经营一下你们的情感，创造你自己的财富。好，谢谢。来，徐老师。你们认识的时间很短就闪婚，你们彼此没有一个磨合和彼此了解的过程。你所谓的说的骗，其实不过是你不了解。然后你们很快结婚，进入到了育儿阶段。那育儿阶段，这个时候多了一个角色，我们的彼此的角色也发生变化，包括经济情况、家庭结构、双方家庭的渗透，错综复杂。表面上看你俩都很理性。但是从心理学角度，我们从来不这么看。一个理性的人，无外乎是，你把感性给压抑在一个冰山之下，没有表达出来。其实你们都很感性，所以你们的冲动行为和过激语言，其实都在隐含着表达你们另外一种不满。在某些层面上，你们俩其实是同一类人。你讨厌他，你讨厌他，其实你们讨厌的都是彼此那个真正的自己。在我看来，你们俩其实不过就是在赌气，在辩一个输赢。你知道吗？在很多甚至在法院判离婚的这个夫妻，他们其实只是为了坚守赢，最后把感情扔一边，把孩子扔一边，把过去种种都扔在一边。尤其是男方赌气行为更加明显。你下边要做的事情，无外乎是想证明你说的是错的。其实我还可以。想想有没有？还有，他跟我说，如果我不跟他离婚，他就不会负责孩子的抚养费啊。还有就是，我不是跟我家庭就是借了一些钱给他吗？他说他也不还，这样子。这一切都是赌气行为。一旦双方达到赌气行为的话，那么就用一种行为来去惩罚对方，或者告诫对方你是错的。现在男方我看的是想逃离。那从刚才表现当中，我发现女方在你的个性当中，其实也提出来，你的那种强势，让他想把你心往那放也放不到。如果两个人都是硬碰硬的话，你们和任何人在一块儿，也仍然会出现今天这样的一幕的。还有，你们现在闹成这个状态，双方的家庭已经渗入进来，并且关系已经矛盾重重。我的建议是这样哈，综合下来几件事：第一，你们几个矛盾碰在一起了，这个时候是高发期。那么，我觉得即使你今天有这种想离婚的想法，你们再等一等。啊，为什么这么讲呢？我发现其实很多幸福的这个夫妻，在某一阶段也会出现这样的情况，他们无外乎可能是坚持一段时间，可能就熬过来了，或者是通过一些调整。第二，你们各自把各自的原生家庭扔一边，你们俩先面对面，
哪怕吵，哪怕争执，今天说不明白，咱就不睡觉，把它说开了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减少第三方和外围对你们的影响。还有关于工作的事情，工作的事情，你们可以协商，可以讨论，但是谁的工作，谁做主，不能去完全左右对方的这种职业。这是我给2位的观点，少评论对错，多说感受就好，好吗？好，谢谢于老师。来，涂老师。婚姻不是手段，生活才是目的，但你们都把婚姻当成了手段。我为什么说你把婚姻当成手段？是因为你想用婚姻来安排自己，想尽快结婚，正好碰上一个长得还算不错的，就把自己安排了。这是你把婚姻当成手段的一种使用方式。但是对于男生而言，他把婚姻当成手段，是想用婚姻来改变自己的命运。前女友虽然把自己踹了，但是希望能够找一个家世好一点的，又想长得比较漂亮一点的，来证明自己，改变自己的生活，或者是借女方的经济实力来帮助自己创业，对吧？对处是有的，确实是有。所以说你们俩都把婚姻当成了手段，但生活才是目的。你明明知道，其实在一开始你们就不适合，但你为了迅速的把自己快速的嫁出去，你还是选择跟他结婚。你可能觉得生了孩子之后，把孩子也当成一种手段，能够挽回一个男人的心，让他把心停靠在家里，但事实上你是错的。我为什么说你们俩不适合在一起，主要是因为男人。我觉得男生太虚伪，你别看他上台之后特别的礼貌，你别看他在跟你的描述过程当中数次的都说我好像想负责任，我特别想要孩子，我会独自把他带大，我认为这都是虚伪，这不可能。你说这些话你自己内心都不相信，为什么？你说了多少次分手离婚？你说了4、5次不下，孩子刚刚生下来才1个星期，所有的男人都还沉浸在做父亲的愉悦当中，你依然选择了离开，你也舍得。而且简简单单的这么一段婚姻，拥有了孩子，拥有了家庭之后，你居然不断的在社交网站上跟别的女生或者跟前女友撕扯不断。你说你想要这个家吗？你根本不想要这个家。包括像刚才女生所说的，今天早上你都还在说，如果不离婚，我就不给你孩子抚养费。那是你的孩子，你们俩的孩子，不是他的孩子。所以说，你扪心自问，你想要这个家吗？你不想要这个家，你也不爱这个孩子，你爱吗？我爱。你爱，那为什么在他生下来才1个星期，你就会离开呢？我要去赚钱。即便赚钱重要，你也不迫于在孩子刚生下来的1个星期吧，才1个星期。这个是我。你还没有看够他。我是没有看够。所以说，其实你扪心自问，你并不爱孩子。你心里是多么的厌弃这段婚姻，多么后悔这段婚姻，你自己心里也非常清楚。在一个女人为你生了孩子以后，才8个月，在哺乳期间提出离婚，你说你是一个什么善良的男人？你是有多爱这个家，有多爱孩子？我根本不信。刚才主持人让女生说，给3个理由，告诉我，你想要留下这段婚姻。可能其中只有1个原因，就是说他非冲动的情况下对我还算是不错的，但这3个原因听起来都那么苍白无力，这不像是对于一个丈夫的要求，这只是对于一个同伴的要求而已，这种标准太低了。而对于男生来说，他离婚的首当其要的目的，居然还是所谓的骗，所谓的谎言。所以我说，这个男人的心根本不在家里，也不在这个婚姻上，他非常后悔有这段婚姻。今天不离，迟早他也会离。就像你所说的，他始终觉得是你阻碍了他将来的发展道路，他将来更会说是你跟孩子拖累了他。一个能够说出这样的话的男人，还谈什么很爱孩子呢？你们2个人都没有真正的把生活当成目的，把幸福当成是目的。我希望你说实话，待会儿就这样。男生有一个观点大概是对的，人类社会学排序当中被排在第1紧密关系的是家庭，是夫妻关系。但是您不能说你认为这是对的，你不那么做呀。如果你们还愿意尝试，我建议你们再尝试一下，问几个问题，供你们思考。第1个问题，
在现有的收入条件下，如何安排这个孩子最好？我的这个最好有一个前置条件，是我们俩不管分还是不分，都对这个孩子最有利的一种方式。你们挑一种。如果这个问题解决了，后面那些压力你会发现，还真有可能被解决掉。你们想去吗？这个我们没有办法回答，因为我们不在你的环境里，我真的没有办法去回答这个问题。你们现在先把第一个问题想好，孩子的问题。想完这个问题，你们再说婚姻的问题，迎刃而解，随你们怎么样，因为那是你们自己的生活。来吧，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，真情60秒。其实我是想，如果你能够改变那些坏毛病的话，我觉得我们可能还有希望。但是如果你还是这个样子，可能我真的就是没有办法接受。其实我真的过得很累，所有家庭的重担都是我一个人在承受，我觉得我有点支撑不下去了。我觉得我们俩其实聚在一起不容易，不论怎么着，我也是非常感谢能遇到你，有所成长，然后遇到你，我内心是非常开心的。我对萌萌的爱也是真的，我对你的爱也是真的。请回吧，两位。来，请关门啊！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，现在请拿起手机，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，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，进入到天津卫视的直播聊天室，边看边聊。直播过后，也可以通过天津 FTV 网络电视或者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收看本期的节目内容。欢迎大家登录优酷网、腾讯视频、搜狐视频、爱奇艺、乐视视频、PPTV 聚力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。我们来看一看，他们在这个现场此刻做出的选择是怎样的，请看。你们记住老师们的话，今天可能你们在一起，大家不是说一定让你们在一起，你们试着先对这段婚姻负责。一个阶段之后，你们发现事情都梳理清楚了，再来想该怎么办，好吗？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本栏目由保湿护肤领先品牌药保湿伊贝诗防晒霜冠名播出。伊贝诗女王焕颜季期间爱情保卫战的春季套装，加1元多送1套，改变自己，做自己的女王。来，我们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吧，各位请见证。手太凉了。以后会好好对你，好吧？我不会说这些话，好好生活。以前说我不对，好吧？都会好好起来。好。来亮灯吧。把孩子打掉是你说的，对吧？是我说的。离婚是你说的。说过。不给孩子抚养费是你说的，是我说的，所以我特别想不明白，像你这样一个如此优雅、有礼貌、对孩子那么亲密的人，怎么会说出这样的话？我拜托你活得真实一点，好吧？好，谢谢。其实我是涂磊老师的那个粉丝，关注他好多年了。你做好你的妈妈吧。回吧。行，谢谢老师。